如何评价海贼王动画25周年纪念作 Fan Letter？ 我今天才看这集动画，原本想的是平平无奇，一集纪念海贼王动画25周年，非常平凡的一集动画，没有什么亮点。加上和之国以来，海贼王动画可能一直处在一个非常尴尬的时期，所以我对这集动画真的是没有什么期望的。大家推荐我就看了一下，好家伙，结果给我看了快哭了。他的故事主要人物是两个在海贼王世界之中非常边缘的人物，一个是参加了顶上大战的一个平平无奇的海兵，另外一个是一个极其喜欢娜美，穿着也模仿娜美的一个少女。就是这两个平凡的海贼王世界中的人物撑起了这部动画。期间出现了其他的很多人物，包括对草帽海贼团的喜爱关注，包括顶上大战一些海贼战斗对海兵们影响的细节，包括整个海贼王世界对于草帽海贼团是一个怎样的反应，这些东西你只有真正喜欢海贼王才能感受得到，才能在一些情节之中有想热泪盈眶的感觉。这集动画可以说是海贼王动画最好看的一集动画之一，千万不要错过。